今天晚上开始到明天的清晨，预计是这个台风影响我们最剧烈的时候，全台湾风雨最大的时候。气象署特别提醒，凯米在进入台湾海峡之前，对本岛的威胁最为明显。另外，由于台风有加速往西的趋势，东台湾地区更要加强戒备。台风在接近陆地的时候，可能会有打转，或者是有一些摆荡，以至于速度减慢的现象。但是我们也不排除可能就会已经影响到宜兰跟花莲地区。凯米的摆荡一度出现 V 型走势，让确切登陆地点持续变化。不止走向，气象署一度担心凯米威胁会更加严重，因为白天曾出现类似双眼墙的情形，这代表台风增强速度会再加快。还好，到目前为止都没有真正形成双眼墙，对台湾威胁也明显降低。暴风圈广达250公里，已经涵盖了大部分的台湾。而我们预计这个台风呢，未来会持续的朝西北西的方向逐渐接近陆地，会稍微有一些摆荡的现象。随后在今天晚上一直到明天清晨，通过台湾北部陆地之后，明天在上午进入台湾海峡北部。预估接触陆地后，后续引进的西南气流绝对会对中南部带来更多雨量，像屏东山区预估总雨量有可能高达1800毫米。直到26号台风远离之后，降雨情况才会慢慢减缓。三立新闻综合报道。